宝贝们，爹地下班喽！小普尔宝宝，快点起床喽！爹地给你买了车厘子，可甜可甜了，快点出来吃！别激动，床上不能吃东西，我们去二楼，慢点吃哦。我们家阿发宝宝吃东西好斯文呀。小普尔，瞧你吃的嘴上都是！哎呀，阿发闯祸了！小普尔，赶紧把你的嘴好好擦一擦。擦完了，我们就该回窝里睡觉了。晚上不许放屁磨牙，小尾巴收进去。弟弟晚安哟。